为什么说这个造飞机啊，它离不开这个铆钉？造轮船呢，它为什么要选择这个去焊接呢？在我们国家啊，生产这个飞机呢，铆钉使用量可以达到100多万克。这个飞机的表面全部都是密密麻麻的，全部都是这个铆钉。那它为什么不选择直接把它焊接呢？航空工业呢有句话，为减轻每一颗重量而奋斗。你要是把飞机的表面啊全部跟它焊在一起，那肯定是有难度的，而且这个难度啊它是非常的高。所以有的这个飞机呢，它的表面是用的复合材料，容易遭到破坏的。飞机它在遇到这个气流的时候，飞机的机翼啊它是在抖动的，所以说飞机的表面呢拉伸或者被挤压。采用了焊接的话，那时间一久，它肯定会产生这个裂纹。那航空工业呢最讲究的就是质量一致，它才能保证这个产品的一个品控，进行标准化的一个生产。